那我在想说我是不是可以带着学生去健身房上课啊，我可以带着学生去餐厅上课啊。镜头前幼稚园才艺老师怒吼，别人为解封，他们持续零收入，没工会，没健保，连纾困都领不到。那政府说我们可以去申请那个纾困贷款，贷款我们还是要缴利息啊，我们还是要还啊。老师说他能分流上课，但政府不准，说有多窘就有多窘，超过两个月零收入，幼稚园长也是受害者。看到这么空荡的教室，默默擦掉眼角泪水。幼儿园长诉苦，一开始配合政府防疫，现在却演变成三难局面，家长难，老师难，他也难。真的在幼儿园这么久，第一次有这么大的一个遗憾。线上毕业，园长很无奈，实际面没孩子就没钱赚，不想请老师走路，就是一直亏钱。这么小的园所，我已经赔了将近百万了。那我真的不知道说再继续下去我还能支撑多久。林姓园长经营私立幼儿园，他说政府遗忘他们，补助困难重重，但是我们现在真的没有被纾困到，钱领不到也赚不到，老师怒吼，园长流泪，家长也快受不了。那因为请防疫假带小孩本身就没有，所以基本上我请多少假我就是没有多少薪水。防疫假再请下去，家长担心饭碗不保，家中两个孩子又不能没人顾，幼儿园空荡荡，业者购入的杀菌灯眼下无用武之地，翻着孩子的毕业纪念册空感慨，都还没有机会回来了。园长说同行有人投资餐厅，疫情没生意做，加上微解封项目没有幼儿园，没钱赚，持续亏损，只剩下信念能撑。 TVBS 新闻陈世忠、苏泰盈、许佑翔台中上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